迎收看管见新闻。在我们播报这个礼拜的社会运动新闻之前呢，其实我们来到了台东的这个新港长老教会哦。我们在上一集的节目当中，我们曾经去香港看了香港的古迹，你会发现香港的地产商其实他们有一个观念是卖地比卖咖啡赚的钱更多，所以香港有很多的古迹其实都已经被毁坏或者是放在那边，基本上来讲也没有人会去理会，因为等着准备养地哦。不过在台湾，我们看到有很多人都是不断的在去进行古迹的修复或这些历史建筑的修复，在台东的新港教会，刘炳新牧师呢也带领的团队来做这样的工作，所以我们今天就要请教刘炳新牧师几个问题。刘牧师你好。你好。好，是不是请刘牧师先帮我们介绍一下这个教会这个空间的历史？这个空间我们教会叫做新港教会，那会有新港的原因就是因为有旧的港口。那这个新港是日本人在日本时代他们所计划要在花莲到台东当中选一个地方来开设一个比较大的渔港，那后来他们就选定了今天新港的这个地方，开设了新港渔港还有这个城镇，所以这个镇是日本人都市计划的一部分。当时的最高首长是新港支厅的支厅长兼工胜太郎先生，他任内完成了渔港的建设跟整个成功镇的街道规划之后呢，日本政府要想要把他调离这个职务，后来兼工先生就觉得他太深爱这块土地，所以他决定要辞职，然后盖这栋房子做他个人的别墅，所以这栋房子就从1932年落成，一直到今天已经超过80多年的历史。那后来兼工先生在1943年过世，他的家人在这里又继续住了两年，到二战结束之后被遣返回去日本。大战结束之后，国民政府来台就接收了这个空间。那这个空间有一段时间他曾经是公所的宿舍，后来有一个医生叫高端立医师，他从高雄冈山搬到台东来，那有人跟他介绍这个空间可以买下来，所以他就买下这栋房子开始开设高安医院。而从那一刻开始，这个空间也变成这个城镇非常重要的医疗院所。那同时候因为他的父亲是一位牧师，那他来到这里之后就把当时候在日本统治之下四散的基督徒又招聚起来，所以我们的新港教会就在这个空间也再一次的聚集，再一次的诞生。所以这个空间从日本时代一路走到今天，其实它涵盖了非常多的元素，从整个城镇的政治发展、经济发展，一直到医疗的发展、信仰的发展，整个文化可以从这个空间开始作为介绍成功镇的起点。为什么教会想要再去重建或者修复这个空间呢？其实那个时候教会在买下这栋房子的时候花了非常非常多钱，那个时候从高医生的后代买这个房子大概花了2000多万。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当时的牧师也带着一些弟兄姐妹四处去募款，为了要把这些债务还完，其实花了非常非常多的力气。那在还完之后呢，我来到这里今年是进入第十年，我第二年的时候这些债务就清完了。可是清完了之后呢，台风从这边都很强，它里面就开始慢慢的漏水，然后开始有越来越严重的趋势。那过去十多年来，其实大家都没有任何的经费可以去维护它，所以当它开始损坏之后，教会开始面对我们究竟要怎么办。那很有意思的东西就是，也有很多人说它2003年就是历史建筑，所以不能动。但是大家私底下都会说可不可以拆掉重来。有一次就是当有一个对于保护文化资产很有热情的建筑师来跟我们认识之后，他也问了我们一个问题。他在问说，如果今天教会有钱，你们想不想要拆掉重来？那我们的长老当然是说，如果我今天真的有钱，为什么我不能拆掉重来呢？可是当时建筑师讲了一个很重要的事情，他提到说，今天财产是你们的，管理权也都是你们的，你要做任何事情其实都可以。可是教会是不是有想过你们应该负起的社会责任？他那个时候讲了这一句话之后，我很认真的想这件事情，因为恐怕教会很少去想过我们有社会责任，我们需要为这个社区负责，我们需要为这个地方的历史负责。所以从那一刻开始，我们才
大家很认真的在什么都不懂的状态之下开始往要修理这栋房子的路开始走。嗯哼，所以教会把这个房子修复之后可以负起什么样的社会责任？另外一个问题想要请教是说，这个房子修复之后对在地的意义又是什么？我们在一开始在谈要修的时候就有抓到一个非常重要的重点，就是我即便募了非常非常多钱把这个房子修好，如果没有人参与，如果这个社区人对这个房子没有任何的记忆，那我们怎么样都是枉然。就是它最后一定是文字馆。那所以我们就开始去想，这个空间一定要能够继续对这个社区说话。所以第一个阶段我们把它先变成历史建筑的展览，我们先设计了展板，然后跟很多人介绍这个房子的历史。所以像现在附近在教会里面这个空间里面，它其实就有一些例如说二手书店或者是其他的这些展板来介绍教会历史跟附近的历史。对，所以也期待的说，孩子通过进到这个空间来，他看到自己故乡的故事，然后接触这一些书，要不然乡下的孩子很少逛书店。所以我们也期待孩子能够通过这样，能够接触到书，然后喜欢读书。那包括这个空间，我们办过很多不一样的活动，包括有歌手在这里做一个小型的演唱会，然后或者是说像李尚如医师在这里做在宅医疗的演讲。那我们期待说，这个空间它扮演一个公共空间的角色，它能够对这个社区带来祝福。那特别在整个东海岸进入高龄化社会的状态之下，其实在宅医疗据点是一个联系据点，是一个很重要的发展。所以我们希望社区的人来到这个空间，他能够有需要资源的，我们可以帮他介绍，能够做一些串联的工作。那当慢慢的在这样子推的时候，我们就发现很有意思。目前最好玩的是，我们找到了这个监工盛太郎本人的后代。就他的孙女在去年回到这个房子，经过二次大战到现在，他都没有再看过，所以他回到这个房子，然后因为一些社区人士的帮忙，也还找到当年在这个空间所请的长工跟丫鬟。所以把这些人都再一次聚集的时候，我们发现教会开始承担一个很重要的责任。第一个部分是历史，对，把这个历史的脉络整个接起来，然后它可以创造一个新的台日文化交流。那这是他原本第一代主人在这里他就想要做的事情。那再接着就是后来是高医生开设高安医院，所以当于医师做在宅医疗的这个元素再加进来，我们就发现医疗的元素又继续在这个空间当中又往前走了。那后来有一段时间教会买下来，他这里变成一个人家可以住宿的空间之后呢，这等于是一个能够让更多人在这里出入的一个空间。那所以不管他是展览或者是二手书店，或者是我们现在在做儿童博物馆，都是让更多的人继续在这个空间当中得到新的东西，然后再走出去。所以我们在刚刚的讨论当中，其实刘牧师也告诉我们，看到了这个新港长老教会在这边的这个七十几年的历史，从这个日治时代到民国，到一直到现在，他在这个地方扮演的角色，虽然在不同的时期有不同的这一种所谓的主人，也有不同的这种所谓的文化历史跟政治的意义，但是在台湾的历史当中，这些都是必须要被注意跟保存的一环的。所以我们期待我们的政府能够有比较多的协助，或是我们的民众有可以更多的参与，但也希望这个新港教会的这个所谓的修复能够很快的成功，然后让这里成就像圣经所说的，作为地上的盐，作为世上的光。我们今天节目到这边，谢谢。在刚刚的管见新闻当中，我们看到了这个台东新港教会的这个发展，以及他们现在所面临到的问题哦。而这个教会其实它的建物其实也见证了台东地区非常重要的历史、政治、经济的发展。我们希望这个建物能够有机会被妥善的保存、修复，然后持续呢来见证台湾的这个历史哦。接下来我们要看到的这一则新闻是这个有关 RCA 案。我们知道在上礼拜这个一军已经这个在最高法院已经进行宣判，而现在要进入到的是二军的这个延迟辩论庭了。我们来看一下这则新闻。二军抗战，二军抗战。看到
RCA 一军的判决，有246个人因为没有明显的外显疾病，病因不确定，被高院发回更审。RCA 受害者无奈也不接。我们长期在那样的环境中生存，其实健康已经遭受到损害。目前我们没有重大疾病，但是你怎么知道没有 ？C 组我们就好几位都因为罹癌，而且在短时间内就离开人世。不止一军成员要继续诉讼，还有将近1200位 RCA 受害员工也正在进行诉讼。24号一审第三次开庭，开庭前，70岁的张晨月桃女士说，她在 RCA 工作10多年，不仅罹患肿瘤切除子宫，也长期晕眩，前不久才刚出院，为了讨回公道，一定会站到底。我一定要站到我不在为止，我不在还要我的儿子孙子来替我。义务律师团跟工商协会表示 ，RCA 诉讼最高法院确立了时效、因果关系、揭穿面纱等原则，对较晚起诉的二军诉讼提供相当的保障。而旨在劳工保护法早就已经保障劳工诉讼救济，免预缴巨额诉讼费，呼吁 RCA 别一再在程序上为难劳工。连程序问题哈，这样子简单的诉讼救助都要不断的为难我们的劳工，呼吁被告公司不要再做这样子无谓的、浪费大家劳工时间的这样子一个程序。尽管知道向 RCA 求偿诉讼之路漫长，这群工人强调他们绝不轻易放弃。工商协会也呼吁更多 RCA 受害工人一同站出来为自己奋战。记者陈淑君、殷磊琪台北报道。在这个延迟辩论庭当中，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相关的团体也在庭外的持续的喊话哦。那我们知道这个案子其实也拖了非常长的一段时间，在这个一军的经验当中，你可以看到我们的法院已经慢慢的能够去了解到这个在科学证据上面要劳工去采集或者是证明的困难，然后也慢慢发展出一些比较好的这种所谓的辩论或者是侦查的这种审判的这种结果哦，所以我们希望这个好的方向能够持续的进行哦。接下来这一则新闻是有关于桃机的这个公安意外。桃园机场工程放落去，三名工人被土石瓦台造成3死意外。22号一透早，检察官就到现场勘查，确定事故发生原因，然后又转往殡仪馆伤严大体，力称伤员担为责任，李家属也伫现场，情绪是相当的激动。我到达现场的时候都没有人在那里，谁在那？明明这几天都下雨，为什么还要那个？这几天都下雨天呢，公安没做哎，最基本的哎，会不会太夸张？你们自己看啦、啊，他公安坐在哪里啊？会不会太夸张啊？劳动部长一透早也到现场关心安徽家属，并发放慰问金。而事发原因初步判断是无按图施作、动土自清而造成。劳动部已经开出30万相关的罚款，同时搁一摆呼吁事业单位一定要落实施工现场的安全。调查的初步判断应该是现场在临时挡土支撑没有做好，那据了解为什么这边没有做临时挡土支撑，主要是因为这管路下方刚好是桃园捷运通过的地方。发生这样一个职灾事件，我们真的觉得非常的遗憾，非常的痛心。第一时间点请我们职灾各管员慰问除了搁一摆检讨公安事件发生原因甲追究责任以外，针对一灾死亡者，劳动部甲桃园市劳动局拢将启动一灾慰助，后续也协助家属来办理。记者综合报道。虽然劳动部长也表达了对这件事情的遗憾以及痛心，但是我想这遗憾跟痛心是不够的，更重要是在我们的这个有关于公共安全上面，特别是在台湾现在最近这几个月的这种所谓的下大雨啊，或者是地震频繁的这种状况，更需要对于工人的保障就必须要更能够更加的这个加强哦。好，最后一则新闻是有关于马街护理人员的新闻。不少医院会用绑约的方式留住人力。一名红星护理师，103年，以社会新鲜人的身份入行，任职于新竹马街医院呼吸重症单位。当时陆续和院方签订工作、留任、进修等多份契约，累加后的服务年限必须在108年11月10日离职。但红星护理师不满医院工作量增加，护病比上升，请病假必须自行找人代班。今年2月提前离职，事后就被院方提告求偿105000。
1339元违约金。依照马街这样子的状况下去，会变成是我们护理人员根本没有离职自由，他就会变成我一个月一个月，我只要叫你去训练，我就再签再签。那请问一下，在一个没有自由的一个选择情况底下，那他怎么会有办法去免除这样的一个责任呢？协助打官司的工会指出，红信护理师与院方签订的工作和留任契约，103年11月到105年11月，接着再到107年11月，人都待在新竹马街没有离职。但104年院方要求参与加护病房训练，当下签订进修合约书，规定进修结束要再服务一年，如果还有其他契约在身，服务年限就必须相加，所以该护理师又必须在新竹马街多留一年。我们当时为了要留住人才，所以我们有一个留任合约，他签订合约以后，我们都会有另外的奖金的这个提供跟给予。那目前该人员就是违约，并没有照着这个合约啊进行。院方强调，护理师签的留任契约，每月能再多领2500元奖金，当初都是员工自愿签署，一旦违约，院方自然会追讨一领的金额。不过新竹地方法院质疑，医院已在劳动契约中载明员工不得拒绝接受专业护理训练，显然红信护理师只能被迫签约进修以示公平，院方索赔违约金不合理，也违反劳基法第9、15之1条等规定，判处医院败诉，该护理师无需偿还违约金。新竹马街回应将继续上诉，工会则呼吁医院改善工时劳动环境才是护理人力荒的根本解决之道。记者黄金郭俊麟台北新竹报道。好，虽然这个马偕医院或者其实很多的单位都希望透过合约的方式能够让这个员工能够愿意停留在这个工作公司或者这个机构能够持续的工作，但是我想绑约不代表就是一个真正的保障，如果在这个合约当中会不断的去增加一些不必要的劳动条件的这种负面的这个发展，或者增加这个工作量，恐怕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哦。如果真的要留人，要考虑的是怎么样让这个劳动条件能够做得更好，那员工在这里能够开心的工作，然后他才有办法愿意再投入在这样的一个工作当中。因为如果你工作不开心，工作量大，恐怕很多人都不会愿意留在这个地方持续的工作。这就是这礼拜的关键新闻。